知道今天大家都在关心美国总统大选，我们的国安、国防、外交以及财经部门已经事先针对不同的选举结果做好完整的评估和准备。美国总统对世界局势的发展具有洞见观瞻的影响力，不管是谁当选，将会对全球的经济贸易带来新的变数。不管世界局势如何演变，台湾很清楚自己的定位。对于金融市场可能有的短期波动，我已经请我们的行政院要采取必要的行动。在对外贸易关系方面，亚洲经济高度依赖全球贸易，所有亚洲成员经济休戚与共，所以我们更加要加强和亚洲邻近国家和地区的经济连结，全力拓展双边的经济的关系，并且积极的参与区域经济的合作。当然我们也希望透过协商持续强化台美之间的双边经贸合作，长期稳定的互利关系。台美之间有长期的友谊，有共同的利益，也有共享的价值。在这些基础之上，我相信台美之间的关系会继续的深化。好的，我们可以听到蔡英文是表示说呢，台湾在国防、外交甚至经济方面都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国员高层都已经是严阵以待哦。而且他也强调呢，台湾未来会加强与区域之间的经贸合作关系，透过协商来加强台美之间的合作。他也认为呢，台美之间有深厚的友谊，还有共同的一个价值呢，因此呢，未来的关系只会深化，绝对不会有变化。以上就是目前掌握到的最新状况，先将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